嗨，今天想跟大家讲一讲，就是我对于教育学的一些看法。就是主要是综合我自己的一些在国内受教育的这个经历，然后再加上我其实在研究自身的一些性格的养成的时候，也看了一些很多关于教育类的书籍。再加上我自己也可能也做了2年的英语学校的校长，所以说也接触了很多的这种家长啊，然后再加上自己写公众号，接触了蛮多人，所以我觉得我对教育的想法应该也值得给大家分享一下。首先，我自己的教育，我觉得我在小学的时候学习成绩还可以，上初中、高中的时候成绩就开始变得非常不好。那个时候可能因为反叛，再加上我自己其实对很多事情就是比较追求那种意义感，所以说在初中、高中的时候开始有想法的时候就已经不像小学的时候，就是父母要求我做什么就做什么。初中、高中觉得做这件事情没有意义，所以我就做得非常的痛苦，就没有特别的好好学习哈。初中、高中的时候成绩都不怎么好，就直到高二的时候，就是我高二的时候成绩就开始有突飞猛进，就从班上倒数10名，然后最好的一次考到过班级，就是稳定在班级前十了，就是在高二的时候，然后有些个别科目也能考得过前一二名。然后我的理综成绩也经常会考满分啊。然后大学的话，我考上了一所就是杭州电子科技大学读计算机，那是05年的时候。然后大学的时候就像大多数的大学生一样哈，就是在大学里头没有人管了，就各种疯狂的玩游戏。然后考研的话，可能考了2、3次哈，研究生，最后考上了985，就是电子科技大学，在成都。因为当时电子类的学校的话，可能就是，成电、杭电、西电，还有贵电，然后成电是最好的，所以说当时就想着以这个。还有一个原因就是我的前女友当时也在成电，所以说就考了成电的学校。所以说我觉得我的教育经历还算是比较有普遍的这种意义，就是不是那种特别特别好的，一直都特别好的，一直特别好的，我觉得也不是有特别具有这种说服意义哈。我觉得就是以我对于国内的这种教育的现状来看，我不认为国内的教育就是以培养人，就是以就是去培养人才为主要目的哈。其实这个也很好理解，因为我们整个的教育阶段，你包括在上小学的时候就是加入红领巾，后面加入共青团，共青团完了以后加入党，入党。所以整个我觉得我们教育体系也都是被党制所牢牢控制住的哈，所以说我认为它的主要目的其实是培养党的接班人，而不是真正的就是培养出来有个体思想、有想法的这种人才，就是因为你真的如果把人培养出来的话，他其实他的想法是非常具有独立性的，所以说他是非常难以控制的。那其实对于党政的建设，我觉得并不是一件特别好的事情。所以说，最好的办法就是把所有的人都培养成，就是只接受红色教育，然后只认准党的这种领导。然后其实也不需要你在你的行业做出特别大的贡献，你只要延续我们这个党的统治作用就足够了。所以你如果理解到了这一点的话，我觉得你就可以非常清晰的去理解，就是国内的这种教育存在的各种问题，包括这种北京、上海这种高考的这种成绩，就是因为我出生在山东嘛，所以说那个成绩是非常高的。像北京、上海，他们的分数线为什么会这么低？然后，其实我认为它根本就完全是不是公平的一种竞争机制哈，只不过是你要给这些怎么说出身贫苦的这种广大老百姓要给他们一个寄托的希望，但是你真正能够通过这种高考，通过这种上学，完全改变你的出身的是非常非常的少数哈。当然，我们也会经常看到一些媒体，就是去宣扬一些，就是出身贫苦，然后又通过一些自己发愤图强，然后读到博士，然后找到一个好工作，改变了命运。但其实，我觉得，如果这件事情如果是真的变得非常普通的话，他根本就不需要再通过这样的媒体宣传去给大家以希望，就是他就是身边非常非常
正非常普通、非常正常的一件事情啊。就是因为就是他考到博士以后，包括前两年有一篇文章就刷屏了嘛，就是考到博士以后，然后入职了这种怎么说科技企业，然后在这种工资特别高，然后在这种一线城市安定下来。其实我认为他之所以会去宣传这种东西，就是因为这样的生活对于大部分的人来说是可望不可及的。而且就算是那个就是出身贫苦考上博士以后，我也不认为他的出身就完全的改变了，因为他也不过就是获得了一个正常的这种怎么说小康的一个水平，然后在一线城市安了家。但其实背后的那些真正的就是在这个社会上作威作福有权有钱的这些人，其实根本就不需要通过学历，根本就不需要通过这种教育的方式来达到哈。我觉得如果对国内的这种真正的这种现状有一定了解的，应该也都非常理解我在说什么东西。但是对于国内的话，大部分的人就国内的父母大部分都是省吃俭用，然后自己不舍得吃不舍得喝，然后把所有的教育都把所有的物质哈，把所有的钱把所有的这种资源都发到都怎么说都分配到自己孩下一代的教育上面去。我认为有几种原因哈，一种就是因为父母首先他没有过出来自己的人生，他自身并没有真正的通过这种受教育获得就是身份的完全改变，生活的完全改变。另外一部分就是他从来没有在教育，他小的时候就可能在学习上不是特别好，教育上不是特别好，但他可以看到以前这种好好学习的同学可能在一线城市定居下来了，然后过得比自己好，所以说他也会对自己的下一代有更高的这种教育的要求。但是我觉得总的来说就是我认为就是这种方式就是这种理想是好的，包括我们国内的这种宣传也是通过教育可以改变人生，但其实我觉得就是并没有真正的就是理解到教育在国内的这种现状，然后教育可以改变人的一个机会到底是怎样子，它是通过什么样的方式来改变一个人。因为在我看来就是很多的这种真正的就是父母如果是他自己获得这人格独立的这种典范的情况，他其实对于子女的要求是很低的，他对于子女的要求可能就是过好他快乐的一生，然后作为父母可能更多的就只是把自己的人生的感悟去分享给一个新的生命，然后去看这个新的生命在自己的对人生的感悟的基础之上我能获得怎样的一个发展。其实我觉得就是我们国内这种教育的以成绩来评判一切的这种方式真的是非常存在非常大的问题啊。在我看来就是我以我的经历来看，就是我觉得我在国内受的这种九年义务教育，当然我那时候还是八年哈，三年初中三年高中加上五年的小学再加上四年的大学再加上三年的研究生教育，我觉得真的是学的东西其实跟我到工作岗位上去运用的其实根本就是怎么说呢，就是南辕北辙，根本就不是一样的东西。但是为什么我们要花时间去做这样东西呢？然后到社会上以后又发现就这些 ability 完全是跟社会是脱节的。所以让我现在再回头去看的话，我觉得教育可能最重要的就是去培养就是这个孩子的他的这种发散思维，他的个性，就是人格上的一些东西，我认为是比你在学校学到一些能力上的东西是更重要的。就学到这些东西是因为其实我们的人生并没有因为我们停止学校的就是从学校毕业以后就停止了，我觉得在学校更多的是培养一种这种学习的习惯个性的习惯，就是可能会对我们毕业以后的话走向这个社会可能会有更重要的一些作用。但是国内的这种基本上就是国内父母对于小孩的这种前途大部分都是考上这种985高校以后毕业，只要你能考上到大学就随便你玩了，但其实人生并没有因此而结束，所以说我觉得会给很多的这种小孩小朋友会带来一种非常非常错误的这种观点。当然我在刚才的这个描述中其实我也提到了关于真正的教育哈，就是教育的话我觉得你父母首先应该自己能够感受到这种生命的快乐，然后对生命对生活有了各种的感悟，当然肯定是你自己的人生要有非常怎么说经历过很多挫折，然后就见识过很多的世面，当然这种见识面应该是你自己去看到的啊，你本着你在你的价值观在你的三观的导向你指引下，然后你去更多的去经历世事，然后得到自己对于人生的一些看法和感悟，这个时候然后你把这些东西去分享给你的
你的子女、你的下一代，然后去看你的下一代在你的基础之上能获得怎样的一个人生的成长。我觉得这才是真正的教育哈。很多家长都会抱怨自己的小朋友就是不自律啊，然后学习不认真啊，坐不住啊。其实我也看了这么多的家长，其实如果你自己去分析一下家长，如果你自己分析一下自身，其实你更多看到的就是小朋友他其实只是在继承你自己的一些特点，并不他的这些特点并不是凭空产生的哈，更多的其实都是父母的影响。但是我们的父母更多的就只是希望小朋友能够在老师的指引下，然后能够获得这些突破这些缺点哈，但其实从来没有想过去改变自己。所以说我觉得真正的教育其实也是父母应该去尽可能去完善自己哈，包括我前面几章也提到过，就是人的人生的一些目标哈。但是如果你父母自己都没有怎么说，就是没有一个成为一个真正人格独立的人，没有自己的个体的思想，你想既希望你的小朋友就只是通过国内的这种不以培养人才为目标的这种教育来改变出身，我觉得根本是不可能的。就即使是以我的这种经验，以我的朋友之间的这种经验来看，其实很多这种考上大学以后，考上研究生以后，其实他们之所以能进非常好的公司，也是因为家里帮他花钱去行贿也好，去托关系也好，其实你所看到的只是他考上了名校的这种一个外在的一个表现，但其实你没看到的是很多他没有告诉你的一些东西。包括在国内的现状也是一样的，很多我们可以看到，就是他只是有了这么一个标签，就是名校毕业，但其实他背后有更多的逻辑是我们看不到的。然后社会又会以此，然后给广大的老百姓以一个怎么说希望的寄托，让大家都拼命的在教育这条独木桥上去获胜。其实就是很多还会受此蒙骗的很多老百姓，都是自己没有亲身走过这条路以后，没有亲身走过这条路，所以说你才对没有经历过的事情抱有很多的幻想。但其实国内的，我现在觉得国内的这种运行机制真的不是这样子的。对，所以说我觉得就是对于这种教育的理念，更多的应该是从自身去着手去改善自己，然后对国内的这种教育现状你也有一个清楚的认识。因为我也知道很多的人，很多的家长想要移民，其实都是为了下一代的教育。当然也有很多的家长觉得怎么说呢，就是自己觉得自己这一辈子是出不去了，所以说就寄希望于自己的子女去完成自己的心愿。其实在我看来这也是非常非常难以实现的，就是其实子女都是我们父母的一个翻版嘛。如果你没有勇气去突破自己的人格缺点，其实你的子女大概率他也会跟你一样子，即使你费尽全力把你的孩子送到国外去，怎么说呢，他也有机会留在国内，但是他也有可能受不了国外的这种怎么说孤独寂寞，然后又回到国内去跟父母生活在一起。当然很多的父母教育子女的初衷也是为了就是养老嘛，就是把子女捆绑到自己身边，让自己的子女到外面去上个学，毕业以后一定要回来陪在父母的身边。所以说我觉得国内这种教育真的是，就是大部分的父母的这种教育理念真的存在特别严重的问题啊。当然更多的问题是没有，大部分更多的这种家长是没有对国内的这种教育的初衷有一个明确的认识，所以说培养出来的很多的这种毕业生，名校毕业生也好，硕士生博士生也好，其实他可能是在考试上确实是战胜了千军万马，但其实他的思想上其实是，我认为就是你在国内受的教育越多哈，就是你的思维被禁锢的可能性越高。包括我自己，其实我认为我其实是国内教育的一个失败品，虽然我读到了硕士，读到985的硕士，但是就是以我回头去看我身边的这些大部分的这种名校毕业生的同学朋友也好，其实我认为我是一个失败品，因为我跟他们是完全不一样的，我的想法跟他们也是格格不入的，所以我觉得我还算是一个比较幸运的一个失败品。但是如果说你国内的父母，如果说你的目的是为了子女的快乐的话，我认为如果你把它放在国内这种禁锢个体的这种发散式这种思考能力也好，就是他的学习能力也好，如果你想把他禁锢在这么一个的教育体系下，我觉得你的小朋友基本上很难成才。这也是为什么国内的科技成果不可能有非常非常怎么说非常非常牛的这种发明创造，不可能有这种诺贝尔奖。其实
我觉得跟我们的这种教育的整个土壤都是有关系的，包括对于跟父母的这种教育的理念，整个的教育的这种环境，教育培养的方向，还有就是整个我们的环境提供给教育做科研的这么一个，怎么说，给他的这一个环境，能不能给他足够的时间、足够的物质支撑，让他可以在没有任何回报的情况下做很长时间的研究，直到做出一个非常非常举世震惊的这种发明创造，其实国内根本就没有这样的条件，所以我觉得这是我对国内的一些教育的一些看法啊。然后说的比较怎么说，说的没有特别细，但是我希望就是能够对这种教育还有一些迷茫的家长也好，正在处于刚毕业的这种同学也好，能够有一些自己的怎么说，能够帮助他们能够反思一下自己所受的这个整个教育的这种经历哈。好，那今天就这样哈，拜拜。